安安静静，什么异常都没有，没意思。我到了，抵达目的地。竟然敢毁了我的派对，不可原谅。烟火准备好了，这里已经被我占领了。我来插个旗，朝这边开枪，亲爱的。我说往这边射。想来点更刺激的吗？尖叫派对开始。实验体死了，坏掉的东西就扔掉吧。发现实验对象，你好，我的猎物。快点快点，来，加快节奏。哟，我喜欢，很好，真有趣。快跑，我先告辞了。快过来，我的助手，这边人手不够。31号实验品，走你。接着吓你一跳，我扔了。骗你的，看来得我先上了。跟我来吧，会很有趣哦。今天玩点什么好呢？赶快去搞破坏吧，开始实验。马上开始烟花派对，有谁想看灰飞烟灭？快点快点，都动起来，懒鬼们。快来帮我，亲爱的，能过来一下吗？嗨，亲爱的，你好呀。蝙蝠翅膀，那都什么时候的流行？我会把我满意的尖叫声录下来哦。没意思，再来一次吧。不是吧？你想被砍几下？痛苦吗？有多么痛苦？不，不可以。不行，那边就拜托你了。都在好好守着吗？把要准备的东西都拿来。没忘记要带的东西吧？怎么样了？说说现在的情况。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加倍偿还。知道了。这个会更疼哦。试试这个吧。要跟我赛跑吗？比比谁更快。不要乱跑哦，乖乖地待在这里，先冲上去再说。给他们看看我们的实力。你先上，你先上怎么样，亲爱的？好好藏起来，这是一场伏击，亲爱的。还不够，这可无法满足我。实验成功。真是充实的一天。